财。这间位于大寮占地200坪、首度在台湾成立的专业电动工具达人体验馆，除了展售各式重型电动工具、配件及手工具等，也规划约160坪空间作为体验区，让消费者透过业者指导了解工具实用性，避免过去上网订购或是到店家采买却不符合需求的情况发生。那一般的五金行购买的，你的消费就是买回去才能知道到底好不好用。常常买的东西回去之后才知道说，原来不适用，原来没这么好用，原来等等之类的事情会发生。所以说现在才希望可以建立这样的一个体验馆，让大家能够确实的知道自己所要的产品，进而购买这样子。不止没有那么大，而且也没有办法去体验，一般都是样品在那边看而已，没有办法让我们真正的施工人员可以下去使用。今天像美沃奇体验馆。这个都有食品在这里，如果工程界的施工人员可以在现场，让我们把每一个工具都可以下去使用的话，购买意愿会更高。业者表示，早年也是在施工前线的技术人员，深感常有工具使用不顺手的情况发生，因此开设具有大坪数的体验馆，将展售及实际操作服务相结合，期盼借此提升第一线人员工作效率及品质。我们的卖场大概占了40坪左右，剩下的部分呢？都会在我们的体验馆的部分，我们尽量用体验馆的部分，让大家能够做足了体验之后再做购买。以前呢，我们也都是做工程的，那几年前曾经发生过一小段故事，有受惠于别人，所以现在自己有点能力了。希望可以来回馈社会大众，进而购买这样子。业者也举办为期3天的开幕特卖会，提供各式专业电动工具，让民众试用，留下良好消费经验。记者金芬采访报道。